想跑？哟，小东西，快点走一走！你那烟火，我就不抢。有雷，小心！救我！等等，该上路啦！三儿，我们去埋伏空投，定有大收获。走！不，我都看到鸡屁股了，怎么可以遇到这种低级 bug？诶，靠！电子竞技不需要视力和吗？嘿嘿，我们有吉普，看谁敢和我们抢空投。就是，肯定没有人敢跟我们抢。